今天是白露的节气，渐渐转凉，出现典型的秋天气候。我们南方地区闷热感也减弱，早晚的温差也加大，空气更加干燥，我们养生也要做出相应的调整，多多重视肺部的保养。好多朋友刚一入秋，嗓子就开始不舒服了，总是感觉喉咙里黏黏腻腻有异物，时不时就咳嗽。如果你有类似的情况，更要警惕，肺为胶状，最怕干燥，随着秋意渐浓，越发干燥，空气让肺很受伤。所以今天用雪耳分享一个清热润肺汤。首先准备一朵银耳，泡发好之后去掉根部，然后洗干净捏碎。银耳对我们的肺部有一定的好处，能够起到保护肺部的效果，从而还可以起到解毒的效果。处理好的银耳放一旁，接着准备一根白萝卜，洗干净之后直接把它切成片。白萝卜富含维生素 C、维生素 B 和微量元素，有助于增强免疫力，预防咳嗽、感冒和其他疾病。切好放一旁，接着准备15克百合，再准备几个红枣，把这个枣核去掉，红枣肉剪下来，然后把这些食材全部放入砂锅中，加入适量开水，大火煮开，小火煮20分钟。时间到了之后，打开盖子，加入一块冰糖，把冰糖煮至融化，这一个清热润肺汤就煮好了。喜欢你也试一试。